嘿，OK，洗澡之前录个视频，还是觉得讲中文好简单，讲中文的时候比较的容易，就是想讲什么讲什么，不是说内容方面想讲什么就讲什么，但是更多的是因为好像没有，基本上不知道表达的意思吧，只要能够自己理解就可以说出来。今天过得非常的好，今天的任务比较的清楚，就是准备这周有一个线上读书会，这是我们第一次做这个线上的，然后我就做了 PPT，然后 PPT 就下面也写了一些自己的这个稿子，就想尽可能多做些准备吧。然后就写了那么一小段那个分享的一本书。觉得这分享书真的也是我最大的一个困难吧。就会自然想去逃避，不想动脑子，不知道怎么来总结一本这么厚的书，那几句话怎么感觉就是讲不清楚，就不想讲，不想写下来。但是我今天规定自己手机屏幕时间只有半个小时，应该今天是做到了，已经关机了，现在八点二十多，然后今天没有看任何的视频，也没有看电视，我奶奶现在在客厅看电视，看一家老小向前冲，但是我做到了，我就回到房间先录这个视频再说。给自己颁个奖，因为没有其他人来约束我，全都靠我自己，要管理好自己的注意力，可以让我分心的东西实在太多了，只要是在电脑上或者在手机上，很容易就这里看那里看，过完了之后就觉得自责，然后又要花更大的精力去调整自己，然后去做自己本来应该要做的事情，所以还不如一开始就专心吧。想逃避的时候，想去分心的时候，就定在那里，不要去做这个事情，不要去分心，不要打开这个视频网站，不要打开手机，不要去看别的东西，就让自己静在那里，定在那里，什么都不做，哪怕发呆，我觉得这种逃避方式也比直接去选择分心也好一点，因为分心了你会回来，你还要重新整理自己的思绪，那你静在这里，你至少在这里还没有接收更多乱七八糟的信息。然后今天又去健身房了，今天是练的二头跟三头，我现在整个人就是浑身都很酸，上半身就很酸，很享受健身的感觉，但是真的很累，因为已经这么多年了，一直都是在保持，没有一个清晰的目标，我自己要练成什么样，我甚至体重自己多少都不知道，没怎么关注自己的这些东西，就是更多的是一种生活方式吧。我觉得每天去健个身就会让我自己有一个放松，有一个调节，就把自己的注意力全部放在自己身体上，尽量不去想事情。对，我真的是希望自己能够更多的时间去写作写东西，我觉得写作真的是很重要的很重要的一个事情，只有写下来反复的去思考该怎么写，
就是最好的一种思考方式。然后你是在专注的思考，而不是坐在这里思考。坐在这里思考，你可以几秒钟跳跃到很多不同的事情。但如果你把它写下来，你的脑子里只能去把这个当做目标。你先写一个你自己说想写的东西，比如说我今天，做读书会的准备，我需要去准备我如何分享我最近在看的这本书，我怎么分享，我把它写下来，虽然很难很难，但是我愿意花2个小时，就坐在这里，把这个东西写下来，这是一个很难的事情，但是做完了就真的很有成就感。因为它在那儿，你可以读，你可以回去看。我发现哇，其实写的不错哎。虽然花了很多时间，但是它会永远留在那儿，然后说不定有人就会看到，然后受到一些启发吧。这就是写作的魅力，跟录视频是一样的。但是录视频的话，就没有那么多的时间去反复思考吧。就完全是在这里讲，讲了也不可能回去再改刚刚自己说的一句话，但是好在他可以回去看，我会反复看自己的视频，我真的特别相信自己是在真实的表达自己，就是不去多想我应该怎么表达，而是那个声音它就是在不断的放在我脑子里。他放出来，然后我就讲出来，就想到什么讲什么就可以。背后是需要一个强大的内心，就是我不会考虑自己讲的有没有道理，讲的有没有意义，这都不是很重要。重要的是我在讲，我在表达就可以了，所以我能坚持。但我真的觉得自己是需要更多的去表达，更多的写作，更多的口头表达，更多的阅读，更多的复述自己的阅读内容。这个是我的比较大的一个障碍，在阅读方面，就是我可以很专心的看这本书，但是也需要一个过程，需要很长很长时间的去热身，让自己进入到这本书。不过书也不同，就是有些书可能故事型的就更容易看进去，那如果是那种纯理论的，比如这个Power versus Force 这本书就很难看进去，因为都每句话都比较的深奥。对啊，就是看完之后就要抽很多时间来复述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环。没有这一环的话，就阅读是效率非常低的，就相当于是在娱乐，就是看电视，你脑子不用动的，就看完了，看完了，自己的收获是没有得到的。而只有当你就是把书合上，然后再来讲你自己刚刚看的那个内容，用自己的话讲出来。这个就可以留在你脑子里，下一次你再提到这本书的时候，你就会很容易的想起你复述的内容，而不是书中的内容。书里的内容是很难记住的，就算你反反复读、反反复去记，也很难把准确的这些表达记得清楚。对啊，所以只能靠通过理解，然后复述这样的方式去阅读吧，在我看来，对，今天，这是我第一个视频。今天白天的时候，我还是想给自己时间，直接开始写作吧。因为我现在觉得写作更有意思，就写日记吧。它也是一种记录的方式，但是这个对我的提高会更多，在现阶段，我更偏向于写日记。但当然，录视频我每天都会坚持做的，
只是这个先后顺序，还是看状态吧。就有时候想录视频就录视频呗。但每天至少会录一个，然后再一个冥想的视频。对，现在去洗个澡，洗完澡就回房间冥想，不看电视，这是我给我自己的承诺。因为一看电视就停不下来，我有可能就会去看《非诚勿扰》啊。说实话，真的没什么太多意义。这个就像一个吃零食一样，当时好吃，但吃完了你发现有副作用，就脑子很乱，就别人的想法、别人的这种观念全部充斥在你脑子里，没有什么太多意义。我需要静下来，特别是晚上，不能这里看，那里看。OK。我觉得我应该要录一个英文的视频，但是，待会再说吧。我先去洗个澡。今天是5月10号，对吧？5月10号，2024年。OK，晚安，拜拜。